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官方的这个制作的流程，你可以把它打开哈。标准的流程是像这样子，真的不难。好，你把软体打开之后，你可以看到有没有先画 2D 的，对不对？哎，有没有发现下面 3D 就出来了？然后呢，房子画完了。然后你就可以摆家具，对不对？你看三个步骤就解决了。第一个步骤，先如果你有平面图是最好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按图施工。接着有没有开始把墙壁弄出来？然后呢，要不要门窗，或者是我们讲那个墙壁有凹的有没有？门窗都设好。接着要有地板。好了之后，再来就这样做一些修饰喽。你把材质，我们讲的材质，然后放进去，因为你房间的地板跟什么客厅的地板、厨房地板或墙壁会有不一样。接着把家具是摆一摆，然后呢，你可以自己喜欢的颜色。接着你可以把你的照片放出来。那照片呢？它你现在看到是比较粗的，好，那实际上呢，它可以，你看还有跟太阳有关系，有没有？你太阳光线不一样，出来的结果也不一样。最后你可以输出，所以有没有看到它还可以做动画？很像我们房地产那一种，是有那个摄影机进去走，哎，就是这个概念，好，这个概念哈。那了解这个概念之后呢，我们先把这个。所以用 3D 软体你可以打开哈，那打开呢，我们先看看，第一个呢，我们待会要请各位做的是这个，这样哈，先给你看一下，我们有练习题在这里，庭院建筑这边来，好不好？先从庭院的，庭院很单纯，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就一起来做看看。